只有中国人懂那句“解放军来了”的含金量。这2天的洪水围困住了整个广西，呼喊声在即将被淹没的时候，一艘艘冲锋舟破浪而来。广西贵港高中被淹成孤岛，当熟悉的迷彩出现时，全校欢呼。解放军来了！他们抱起孩子说出的那句：“这边小朋友。”来，我给小朋友，我给小朋友。也是他们在堤坝上沙袋接力，昼夜不停，连续奋战6小时，将险段堤坝加高1.2米，用血肉之躯筑牢防汛防线。从背起老人转移的身影，到递到师生手中的物资，这么迷彩绿出现的地方，就有了踏实的底气。为什么中国人听见解放军来了就安心？因为无人区雪地里，他们会停下军车，给遇险的路人扔下辣条和干脆面。因为98年洪水，他们手拉手跳进决口，用身体筑堤。因为汶川地震，15名空降兵从5000米高空盲跳，向着灾难逆行。解放军来了这5个字，永远是中国人刻在骨子里的底气。